谢谢晚安，海里的鱼晚安，晚安晚安，二代宗师晚安，天鹅哥哥晚安，晚上好哟，晚安安。你们看我的刘海岔开了，因为呢，我刚刚在直播前我去用我的刘海，然后我喷我的那个发胶，结果它直接不是通常的是喷瓶，不是通常都是这样扇状的嘛，然后没有，它直接给我这样一戳，这样噗嗤，然后就喷到这里，然后它就直接岔开了，所以现在也回不来。所以今天就长这样吧。好像比较好一点，可是它待会就会塌掉了。算了，没关系，今天就长这样吧。Hello， 鱼者晚安，九蛋晚安，晚上好，还不错吗？可是这里有一个洞哎。哦，好了，应该吧。没关系，反正我就是条马妹嘛，对不对？Hello， 晚上好，晚上好，你们吃晚餐了吗？我跟你们说，我现在跟 BB 自己待在家，因为我妈咪出去买吃的了，所以有点可怕哦，刷不出价格的条码妹，可以，七一，没有，不行，我是无价的，对吧？谢谢孝贤的真情告白 ，Hello 小智贝贝 ，Hello 宏伟，还没有吃，九蛋还没有吃，没关系，我也还没吃，我也还没有吃，我今天买了那个甜甜圈给阿贝桑吃，因为我觉得他应该没有吃过，所以我就想说，哦，因为今天早上出去的时候，我们有经过市场，就有看到人家在卖。哇，孝贤刚吃牛排耶！Hello 塔瓦哥，吃饱饭吗？还没有哦，宏伟呢 ？Hello Jack 晚安。谢谢孝贤的新之冠。晚餐有排骨，哇，好好哦。晚安。下午到达台北，在麻辣吗？哦，麻辣很好吃耶，我觉得。虽然我不吃麻辣锅，我在跟着妈妈一起去吃。谢谢 Jack 的新之冠。嘿嘿。哦，然后啊。那个，其实我还要买一个叫双胞胎的，你们知道双胞胎吗？其实吃起来跟甜甜圈很像，可是长得不一样。然后其实我也有买那个，可是阿贝桑比较喜欢有糖的，所以他喜欢吃的是甜甜圈。双胞胎很油吗？看是谁做的吧。我买的那个我觉得还好。Hello， 名字只有七个字。Hello， 双胞胎好吃的吧？可是我也比较喜欢吃甜甜圈，而且我们今天看到的甜甜圈它很便宜耶，它只卖10块钱而已，不觉得很棒吗？又好吃又便宜。Hello， 西兰，晚上好啊。我有跟你们讲过，我上次给阿贝。想吃，谢谢天佑哥哥的法国，好酷哦！他的那个礼物长得好酷哦，我想说为什么有一个人跑出来？我跟你们讲说，我上次有给阿北想吃那个嘛，米苔木嘛，吃那个。也是豆花，可是我去豆花店，但是我点了小粉圆加上米苔木，你们有吃过吗？小门的，我觉得很好吃耶。今天看不到特效，为什么？它没有显示，它怪怪的吗？对呀、啊，很便宜，谢谢 Sparky 的健身卡。Hello 小薇 ，Hello 123 ，Hello 九蛋。我声音哑掉了，为什么？
我们今天上课的时候有边跑边唱歌，后面深写有支笔，因为其实我可以自己签的。前天上绿绿心之怪没有特效，真的、哦 对，为什么声音也掉？奇怪，为什么啊？所以它坏掉了。Hello Amy，因为自己拉腿，很好笑吧？我有自己的纸笔，只是我只签了一张哎、欸 其他的纸笔是不是在校写那里？哎呀，这什么啊？今天的条码很奇怪、欸，不觉得吗？你的升学单那个成人的福利，随时都能拿到纸笔。嗯，真的，就是专属福利，有一张。Hello 阿如，Hello，你们有吃过米苔木吗？甜的米苔木，有吗？加在豆花汤里面的米苔木，小门卖的米苔木。Hello，平头的抉择，晚上好。有哦，雨林也可以有果果纸笔。哦，我觉得很好吃，对吧？对，超棒的，可以多再多先讲讲的。不行不行。Hello，奥斯卡，空棒哇。晚上好。上次我们去买东西的时候，我就买了一碗米苔木加小粉圆，然后我就问阿伯桑说他有没有吃过，他说没有，然后他觉得很好吃，所以我现在已经推荐两个很好吃的东西给他了，呵呵。路上捡纸笔，这样也太赚了吧，是不是？超赚的诶。谢谢孝贤的，你是我的女神。你说你很喜欢吃章鱼，我刚刚有说章鱼吗？我不喜欢单吃章鱼，可是我喜欢吃章鱼烧。啊，我不要拍照，关于推荐的好吃，才不是诶、欸、啊，我今天推荐那个。双胞胎那个啊，他说夏威夷有一个很像的东西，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夏威夷是什么很像的东西，可是阿贝桑说夏威夷有一个跟双胞胎吃起来很像的面包吧？林可什么就给乐乐。是谁的手机？没去过夏威夷，不知道，不知道哈。为什么要吃同类？就，我其实跟他不是同类，好吗？不要这样子嘛，哦，才不是同类。哎、欸，他岔开的很不喜欢呢、欸，不觉得吗？玉祥，谢谢孝贤的巴厘岛，是拿小卡给肉肉钱哦。那个小卡很可爱耶，你是女生，你的脸像红苹果。谢谢。Hello 博翰，Hello 丁丁，我跟你们说哦，我们今天呢上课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在拉筋，然后因为我们每个人，其实我们昨天就有拉过那个筋了。但是那时候昨天就单纯就只是拉筋而已，然后每个人都在那边一直叫很痛很痛，然后因为老师是播歌，然后他好像是唱完3首吧，我们才能下来，然后就觉得很久啊，所以老师今天就让我们拿手机或者是自己玩游戏这样，可是一样要劈腿，可是这样时间真的过得比较快耶。但是啊，我以为我们就是大家聚在一起就可以组成狼人杀了，结果还是少一个人，超伤心的。所以我们今天还是没有玩到。
Hello，小明，晚上好。Hello，M，晚上好。对，分散注意力，我觉得这个方法很不错。可是我们今天还是没有完成，伤心。对啊，少一个，还是少一个。如果加上柏林就刚刚好了，因为通常他都可以玩。谢谢志伟的海星，至少训练不会那么呆吧？对啊，然后我们后面还要玩那个抓着别人的脚，然后这样子围成一个圈，然后这样抓缩起来，然后再滚开。你们知道我说什么吗？谢谢卖米钱的花花，剪刀石头布啊！我输了，Sparky，你要我做什么？我输了，谢谢 Sparky 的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只要我输的话，你就可以教我做一件事情。很像虫？很像虫吗？Hello，西西，西西晚安。那个很好笑，继续装可爱就好。对啊，输的可以要求。怎么样？要跟我玩一下吗？哎呦喂！算了，我放弃我的刘海。你们那个，对，很像虫，很好笑。哎，臭嘻嘻。好啦，哈 Sparky，你就叫我继续装可爱就好了，没有其他的了，好吧？谢谢你的石头剪刀布，Sparky。猜赢可以指定与你做什么？立马去阻止，真的假的？好好笑哦！你们假日做了什么啊？有出去玩吗？我今天有跟秋萍喊去逛逛。今天的发型怎么感觉柔顺许多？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柔顺许多是什么意思？可是我的刘海今天很乱，不觉得吗？假日在家耍废。是这样子的嘛？你们都是阿宅是吗？哎，这个刘海很讨厌，我还是不喜欢这个刘海。周末都在床上打牌、玩游戏跟看电影。今天去挑新笔电，去台中看棒球，特别去台中看棒球，是不是？哈，谢谢孝贤的带你去流浪。你是不是刚洗完澡开播？没有还没有到洗澡时间。我通常都是直播完我才会去洗澡。我找到梳子了。本来的笔电什么什么十年，该换了。真的，那用了那么久。哎喂，这什么头啊？谢谢卖米钱的心之怪，这到底是什么头？有人可以告诉我刘海要怎么办吗？哦，被你用了十年了，哇，很久哎，对吧？这样算很久啊。谢谢卖米钱的心之怪，条码对啊，条码怎么办？你看他乱歪，讨厌。谢谢桃花哥的，你是我的女神。哼，这两天是狗狗的主题日，真的？那你眼馋没事，说回刚刚的存在，哈哈哈哈，好笑。兄弟主场在台中，哇，直接露出额头，不要用刘海就没得烦，不好吧？你们会后悔，相信我。上次我跟我们猪猪老师在比谁的额头比较高 因为都是舞蹈班的，所以舞蹈班就要每天绑头发嘛，然后发际线就会往后啊，所以我额头高，我觉得也是有这个原因，不是啊，就是本来就额头高了，然后结果又绑头发，然后它又更高了，哎，反正就是高了。
妈咪回来了。Hello， 妈咪。怎么会后悔？会后悔。我会后悔。Baby 去开门，对啊 ，Baby 去开门。他每次都会在门口等我们，因为我大班都要绑高高，而且绑很紧，而且，对，真的，乱叫一通，真的，五大班就是有这个困扰，所以五大班很常有清朝人，啊，他有点吵，对不起，妈妈晚安，瞬间清醒了 ，BB 呀。对不起，请见谅。张 BB， 张 BB， 不要叫啦！我的晚餐来了。不是，他就是这样子。他只要很激动，或者是很开心，或者是很生气啊，不管怎么样，他就是会叫。然后我今天出门的时候被 BB 咬了一个洞，这样应该看不太出。反正在这里，我今天要关门，因为我不是说他都会冲出去吗？所以我们都要把他这样，赶快这样丢进去，然后或者是塞进去，然后赶快关门这样。啊，结果我今天在塞他的时候，他竟然一直嘎嘎嘎嘎嘎嘎嘎。然后呢，我就被他咬受伤了，这里还有一条刮痕，不知道看不看得到。告113，看得到吗？看不到。然后 BB 就告你。好像看不到，反正这里有一条，被他刮到。看到主人也会叫，对啊，尖叫！哎呀，你不要讲话，怎么都这么晚才吃？不一定哎，其实太早吃有点浪费，因为晚一点就会饿。什么只看他一个？嘿，这是什么？水饺。耶、，baby 过来。你确定你要现在吃？啊，不行嘞，爸，那等一下。Hello， 嘉宏晚安，小飞鸟晚安。现在应该是宵，现在是宵夜，现在才8:48哎。正在煮饭吃，真是一家香肉锅，哈哈哈哈，好好笑。BB， 你过来。我先给你这个。耶、！我跟你们说，我觉得这个超好喝，可以这样子业配吗？就是你们有喝过那个吗？八方的寒天红茶吗？我觉得寒天，等一下我有点白，我觉得寒天超级无敌霹雳好吃的，看成9:40，没有，很好喝，对不对？是不是超好喝的？我超喜欢的。虽然有一点点小贵，对我来说，去吃饭吧。换如果来直播，这个吗？之前有点过，对吧？我很喜欢寒天，而且听说寒天其实不太会胖，听说跟果冻一样。最好是。真的，胖的是红茶，好像差不多。有比较好吗？好像没有，好吧。是好喝，但是比较喜欢浓的。哦，真的吗？我还好，都蛮喜欢的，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不太健康的东西。胖的是鱼鳞，哦哟，很坏，你们超坏，不要把事实说出来，知道吗？要说80。你们还爱吗？什么当当？当然爱啊，怎么可以不爱？那如果胖胖的，你们就去爱如果，是这样吗？他们一定会回答是。想太多。难怪会胖，喝什么都不会胖。哦哟，不要让我羡慕，你分一点你的体质给我好不好？孝贤，我跟你换。我每次都很想让那些吃不胖的人体验一下减肥的乐趣。一辈子都不变心，笨笨的。啊！不要对我尖叫的茉莉茶，什么意思？不要对我尖叫的茉莉茶，不要对我尖叫是一家店吗？啊！这是什么乐趣？就是一种乐趣，
那个就是一种你不管怎么减肥都维持原样的乐趣。每次要减肥，然后就比如说哦，吃平衡就是一个，在那边旁边跟我讲说啊，你知道很瘦的人也有困扰吗？我挑不到可以穿的衣服哎，好像好伤心，好好笑，跟雨林一起瘦身的不是，我不管，哎呦，不要对我尖叫哦，真的好像有听过，只是我不太知道他是卖什么的。很酷的名字耶，现在有很多很酷的名字的店。等一下，这里怎么有个毛？好，可平衡那发言蛮天边的，我们的，是不是？可是其实他讲的也没错啦。对啊，有时候有考你在说果果吗？每次那个。就他比如说挑什么东西，然后就会说，哈，这我穿是不是都太大？可是我已经拿最小号了，然后就这样，我也不知道，那你去买童装好了。他上次就真的去买了童装，可是他穿童装还不用穿到150，我记得他上次买了130还是130的 size 吧，偏快。可是他讲的其实是事实，只是在我们听来就是有点。的那种感觉，超好笑。谢谢孝贤的海星。日常茶间哦，好喝吗？天佑哥哥觉得好喝吗？原来跟思远一样都要穿童装，其实我也要穿童装啊。但是有些现在的童装都做的蛮大的，我觉得。只是我其实有的时候。童装可能只买下半身之类的，因为怎么说，童装它不会有腰身，你知道吗？就是小孩不会有腰身这个东西。你妈咪也都买童装？你妈咪现在也穿童装吗？假设送屁股和球衣只能送童装，其实你也可以送我童装，不是吗？只能穿裤子。就是下半身会比较好，就是那个腰跟长度会比较好。可是如果是上半身的话，就我觉得有些就没有那么好看。但是现在的童装也都做得很时尚哎，真的啊，小明的妈妈150，哇，很可爱的身高，跟我一样。小明的妈妈几个掌，嘻嘻穿童装，嘻嘻穿童装。八岁当然要穿童装，是不是？阿开喝，你的爱，没关系，我也是，好搞笑。期待西西穿童装，一定很可爱。Hello， 信婷，爱豆熊。不可以捏的衣服，租儿童和服比较便宜。哎，对，真的，不能趁你煮饭挖坑。我觉得西西讲说他煮饭听起来很贤惠，不觉得吗？就是一个哇，好棒的什么家庭主妇，反正就是不觉得讲煮饭就是一个。很贤惠的感觉，哎、欸，那是称赞好不好？嘻嘻，谢谢小飞鸟的炼金秘药。早上煮了两颗水波蛋是那个吗？下去要先搅那个水，然后让它有漩涡的时候再打一颗蛋下去，是这样吗？是那个吗？水波蛋是那样子。谢谢嘻嘻的翻白眼耶。好笑，真的那是称赞，你要相信我。煮水饺算贤惠吗？还不错啊，我还没有尝试过煮水饺，我只有煮泡面。我跟你说，我真心推荐我的玉米炒蛋，
我觉得我做的玉米炒蛋很好吃，虽然我的那个什么盐啊什么都是乱加的，可是我永远都可以调出一个超棒的比例。还是其实是因为我不调，我不管，反正我就是觉得很好吃。想吃吗？对啊，我们都在称赞西西耶。水波蛋其实不简单哦，是要煮滚了再打蛋吗？谢谢孝贤的真情告白。哦，是这样吗？水饺那么简单呢、啊？因为通常都是妈妈在煮。想吃雨林煮的吗？嗯哼哼，有机会的话。其实雨林是未吃，好奇怪，未吃听起来有点怪怪的。未吃，哪有啊？应该说我很好养，好不好？就是什么都不挑啊，不觉得吗？很棒吧？就是乖宝宝，虽然我还是不吃茄子。我就是不吃茄子，我不管。哦，然后那天、啊、我们那个，我有跟你们说我喜欢尝试一些很奇特的东西嘛，就是比如说我小时候，把草莓冰淇淋加在玉米浓汤里面喝过，虽然我有点忘记那个味道是什么了，可是我这样子喝过，而且我记得好像。应该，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它好像不是难喝的。谢谢阿翔的 kiss 啾啾 ，Hello 阿翔，你堂弟就是木蛇说很好吃的拉面的，哎、欸、真的，所以那样子就是木蛇。跟你的巧克力蛋吐司，好，反正就是呢，我上次我不是说我买了米苔木吗？然后，那个那天就零一他刚好吃那个八方，可是他点了一碗玉米浓汤，但是他的玉米浓汤根本就是那个就是那种白酱，你知道吗？就是意大利面里面的那种白酱，超级无敌浓稠哎、欸，然后他就吃的超饱。然后就问说，哦，有谁吃得下吗？然后我就想说，那我来玩玩看好了，反正米苔木不是面吗？然后结果我就舀了一勺那个米苔木，然后他就用他的汤匙加了一勺的那个玉米浓汤在我的米苔木上，结果我觉得其实应该是好吃的，可是我的那个糖水没有沥得很好。所以有一点甜甜的，然后又加上那个浓稠的玉米浓汤，所以有一滴滴怪怪的，就差在那个甜味。所以只要没有那个甜味，其实吃起来应该蛮像什么意大利面之类的。对，就有一点甜甜的。Hello， XO XO LO LO， 是这样讲吗？他在澳洲待太久，哼，你听了什么？就是一个很奇怪的，那样子没有很怪，没有啊，嗯，对啊，今天是美食台，很好吃哎。可是我还是无法想象孝贤说的巧克力蛋吐司好吃吗？我上次是看过谁啊，把什么泡面啊，你们有吃过泡面加布丁吗？我不太敢尝试，因为我觉得感觉好像不太好吃。你们有人有吃过吗？你看我的刘海塌了，它就会扎到我的眼睛。我待会应该会自己去剪刘海。真的吗？啊，可是我有跟你们说过吗？我不喜欢吃荷包蛋跟水煮蛋，我没有办法接受蛋黄跟蛋白是分开的。没试过，
我也没试过。哈，你说泡面搭皮蛋吗？那个应该还好。之前不是有什么 YouTuber 他们就是有拍影片，然后在那个泡面里面加布丁。好哟，小明，晚安。晚安，祝你有个好梦。晚安，晚安。新来的朋友，大家好，我是 AKB48TP 的张雨林。Hello。你们有人跟我一样不喜欢吃蛋白跟蛋黄分开的蛋吗？你们应该有听懂，就是我可以接受炒蛋、蒸蛋那类的东西，可是我不喜欢荷包蛋，或者是就算是荷包蛋把它蛋黄戳破，我也是比原本的比较可以接受，可是不太喜欢。我唯一能接受的只有茶叶蛋而已。会吃卤蛋，但也不喜欢。嘻嘻，你跟我一样哇！击个掌，给你拜。都没差吗？只要蛋都好吃。哦，我是可以吃，只是我不喜欢。就是我觉得，先说水煮蛋好，水煮蛋我觉得它有一个。很就是不好吃的。怎么说呢，你们知道吗，水煮蛋就是有一个味道啊，不太好吃的味道。马卡龙是全蛋白马卡龙，可是我不喜欢马卡龙，其实我喜欢台式马卡龙，但是我不喜欢那种很贵的马卡龙，是不是很棒？水煮蛋有一种水味，是吗？反正就是它的蛋味很重，然后有些荷包蛋也是，可是如果真的是荷包蛋加一些什么酱什么之类的，或者是可能夹在吐司里面，我就觉得还好。真的哦，是开水味啊？是吗？那个是开水味吗？Hello， 逍遥，晚上好。台式马卡龙好吃，对吧？对对对，面包店的那种，我不喜欢吃很贵的那种，不觉得我很奇怪吗？我都喜欢吃便宜的东西。是这样讲吗？所以我是一个很省钱的乖宝宝。但是，有的时候又会觉得好像大家都拿什么，比如说口红好了，人家有什么 YSL 什么之类的，然后就是不一样的感觉，但我还是觉得还好，除非我之后真的有赚很多钱。红烧荷包蛋，什么叫红烧荷包蛋？我好像没有吃过。牛力小西点，真的假的？它叫牛力小西点？真的。Hello 卖火柴的小女孩 ，Hello 韩墨。Hello， 小说路过中。Hello， 浪客40045077。好，做台式马卡龙，不能送食物、哦，好像是，不能送食物。哦哦，水煮蛋就是少了一股。对对对，真的，我也觉得。可是水煮蛋好像其实对减肥还蛮有帮助的。Hello， 大家晚上好。谢谢韩诺的枫叶。Hello， 蛮喜欢茶叶蛋的，我也是。可是我之前吃过那种还没有入味的，我就觉得好恶心，因为它还有水煮蛋的味道，很伤心耶。谢谢韩诺的枫叶，对减肥蛮有帮助。被你发现了，西兰，我不喜欢没有熟的蛋，对，我也不喜欢没有熟的蛋，
什么溏心蛋啊、温泉蛋啊，什么荷包蛋没有煮熟我也不行，反正就是一定要熟就对，不觉得吗？哎呀，西西你又跟我一样了，可可。喜欢茶碗蒸，我也喜欢茶碗蒸，茶碗蒸真是超级无敌好吃，每次去吃寿司一定要吃茶碗蒸，真的，不熟的蛋秀贤也不能吃吗？哪有啊，不好吃。像今天中午我跟邱平涵我们两个去吃的那个，他吃乌龙面，我吃牛豆，然后呢咳咳他就点了两个，那个应该是溏心蛋吧，哇，我觉得超级无敌可怕的，不觉得吗？很可怕欸。葱烧荷包蛋，蒸蛋最赞，蒸蛋最赞，真的。Hello， 哈哈哈哈哈哈。Hello， Amy， 欢迎回来。不熟的可以接受，不喜欢。半熟蛋比较有蛋的原味，所以就是不喜欢呢、啊。虾膏或蟹膏，虾膏是头里面的那个吗？虾膏是头，它的头里面的那个吗？我不喜欢虾膏，虾膏听，而且听说虾膏吃的不好哎，胆固醇很高哎，你们不要吃虾膏了，知道吗？乔一晚上好，可惜日本人生鸡蛋。我没有办法。Hello， 新来的朋友们，我是 AKB48 Team TP 的张雨林，大家好，欢迎来到雨林直播间。哎呀，偷吃一粒水饺，没关系。反正呢，我就是不吃虾膏，真的会啊。虾膏好吃啊。不喜欢。虾膏不好。虾膏好吃。那蟹膏是哪里呀、啊？黄黄的那个吗 ？Hello。Hi。你在跟我讲话？对，我在问你。Oh.以前看雨林边吃边直播，我会吃五分熟的牛排啊，五分熟的牛排很 Q 很好吃哎、欸，可是我有吃过那种血水都还没弄掉的那种，超恶心的，我刚脸直接歪掉。Hello 大姐，晚上好啊，哎我敲到了，走开点。五分熟的牛排很好吃，可是我通常都吃七分的，有的时候会吃五分的，有时候吃七分的，不一定。不怕血水，不怕血水，还是会怕。哈，三分熟太深了，不喜欢。没有办法。蟹膏寿司，听起来就很贵，是这样讲吗？我也觉得。昨晚吃今天中午又吃了，真好，你都不分我一点。我还没有吃，我很久没有吃牛排了。对，我很久没吃牛排。Hello， 小树，塔瓦哥，你认真？这么一分是什么概念？这样把它这样。丢上去，然后马上夹起来。你是去吃生牛片，好笑。吃素太久，已经哦，我应该是可以吃素，但是我还是会想要吃肉。Hello， 艾斯，艾斯晚安，对吧？你是艾斯吧？你今天的名字怎么那么短？有时候你们进来名字很短，我都会疑惑一下。明天开始只能吃土了，是因为跟朋友出去嘛，所以一直吃大餐。谢谢 Amy 的心之冠，
名字都是虚的，不能吃牛肉的。哦，小树真的还没有尝试过牛肉哦。那你，小树走，我们去吃牛排。你很奇怪。那我们来聊鸡排吧，不是？我问你们呢，你们喜欢吃，鸡排外面的皮是哪一种的皮？是那种沾面粉的，还是沾面糊的？啊，那叫面糊吗？就是可以直接这样讲吗？就是派的鸡排，你们知道吗？派鸡排跟一般的鸡排，你们喜欢哪一个？啊，对了，脆皮鸡排。对了，哦，他们就叫脆皮鸡排，我在那边解释那么久。谢谢 Amy 的心之冠，脆的，对不对？脆的，是不是？本来吃火锅就不好听，他找了。哦，对，干粉或湿粉，对对对，很好吃。Oh my god！ 我跟你们说，我吃过最好吃的就是上次林姐带我去吃的。哦，不是，不是那个炸鸡，那个是我们之前有去吃一个另外一个，天哪，那家超好吃的啊！要干粉炸的吗？真的吗？谢谢九蛋的掌声鼓励，谢谢 Amy 的你是我的女神。今天是不小心把车停到牛排店的停车场，你确定你是不小心的？哇，爱死你好。健康，真的？你真的不吃炸的吗？啊，等一下，等一下，我刚看到什么？哦，我忘记看到后面那一句，改成用牛肉煎的，改成牛肉用煎的，那不就是牛排了吗？啊，好小小鸡排的皮。好小小鸡排，好好好好两天吃的牛排，好哦 ，OK。八岁看了好久才发现拍手，拍什么手？被你耍的团团转。最近也在戒炸的，真的吗？那我是不是也该戒一下？可是真的很好吃耶，就是。没办法，我吃，我觉得吃很重要，就是吃东西，吃东西会影响心情，所以，而且听说减肥其实不能，你如果一直克制，然后心情不开心，就会减不了肥，然后反而变胖，懂？还在长，还在长什么？还在长肉。谢谢 Amy 的炼金糖果，好小小笑死。真的，我也笑死。谢谢 Amy 的炼金糖果。总之，找很多理由就是要让自己吃。对呀、啊。没有，就是要这样子，你知道吗？这样子吃了好吃的东西，心情就会变得很好，对吧？你们不会这样吗？长高吧。这台吃土的人听了会想哭，哎呀，干嘛这样子？会吗？减肥永远是明天以后的事，真的。就想说，嗯，没关系，下次不吃，然后就啊，再吃一点好了。心情不好的时候，他大吃特吃，真的，我也会。沾土就沾。哎，嗯，吃好吃的，吃到最后心情都不好了，因为有一个东西变瘦的，对不对？你也听懂吗？可是通常，假设说，如果人家请客的话，是不是心情很好？尤其是去吃好吃的，然后明天永远不会痛，真的。可能是吃太多心情。哦，
是这样吗？对，钱包的部分是煮着汤，然后听你们吃牛排、虾膏、蟹膏啥的。你怎么煮那么久？还没有好吗？如果请客，如果没钱，不好意思。吃好吃的吃到快吐了。这个人，你跟邱品涵同款是不是？Hello 零零二，生鱼片好吃，你很坏耶，爱死。我现在比较能接受生鱼片了，可是之前是真的不喜欢，完全不喜欢。你们直播开始之前，我常常吃美食。那我们叫大健请客好了，是不是？我们叫大健请客好了。汤快要哦，真的啊，要很久吗？我跟你们说，你们觉得煮粉圆很简单还是很难？就是那种，你们有买过一包的那种小粉圆吗？直播上脚娃娃果果库，很好很好，不是，吃好吃的当下是想享受，但要消耗掉是英雄。其实我觉得平常练舞那些就，可能刚刚好消耗吧。谢谢 Amy 的心之管。还好啊，不会很难。我跟你们说，我也觉得不会很难，可是我第一次煮啊，我直接把它煮成一团黏黏的诡异东西。你知道什么吗？因为我把它的要开水下去煮看成要冷水下去煮，结果呢我一放下去它就整个散掉了。我想我现在是放沐浴球是不是？你们知道沐浴球吗？那个洗澡球就放下去了，这样然后开始融化，然后里面有一个小小的玩具之类的东西。结果我想说，长这样是对的吗？啊，可能是它那个粉圆外面有一层粉吧，哦，可能是那个。然后结果煮越煮越奇怪，怎么长这样子哈？如果要自己买回来，哦，对对对，果然是鱼。哎，干嘛这样子？对，里面有玩具。出怪蛋，为什么叫出怪蛋？不是出奇的。哦哦，好，对不起，我错了。这也是业配啊，他那是他的名字吗？不是产品名字吗？哦，我都会这样子耶。哇，我又有福袋了，谢谢卖米前的很多的花花。Thank you。你穿的衣服说就是这样。哦，真的吗？之前当兵的号码吗？23号。这是我小学，5年级的时候的座号。但其实跟那个没有关系，我只是刚刚好买到这个数字而已。大件，大件出鸡蛋，好好好。哎，大件供应商要不要提供一颗来看看？我们来那个开箱，大件成堆，好好笑哦。因为是，不是，彭正，他是不是那个啊？彭强强。哦，我刚刚看到彭彭，对不起。彭彭与丁满是不是？不是啊，别闹别闹。就是那个恰恰。我记得我有一个学姐很喜欢他，所以他之前也有带我一起去看过那个他们的比赛，对，好像有彭彭。你们知道彭彭与丁满吗？在那个狮子王里面的那个，他们啊，狮子王要出那个耶，电影版，不是叫电影版，对，叫电影版。就是真人版，可是他们真动物版是这样讲，怎么讲啊？那怎么讲啊？
动画改成真实，哦对啦，真实版，真实版。哈库纳马塔塔 ，Hello 沙沙米，真人电影版，可是他们不是人呐、啊。你没看过《狮子王》？真的？你真的没看过《狮子王》？除了这，对，哎，我跟你们说，我上次看了那个《音速小子》的、啊，我觉得他长得有点像某某的怪物。觉得就是没有原版那么可爱。你怎么那么直接？笑起来超级直接的。狮子丸是什么啦？看不下去。真的、啊，大家都这么觉得吗？我是经常看到有人在 FB 上面讲，然后我想说那我去看看，啊，结果我看到那个。他的预告，我直接，哦，难怪人家会讲讲，对不起，超坏，啊不生气，什么？哦，西兰，我以为你真的不知道，吓死我了，狮鸭王，哈？只看过狮鸭王，我想要他出。真实版的它已经出来了，就是小熊维尼里面的小猪，我最喜欢那个小猪，我觉得它好可爱哟、哦。然后它就出真实版，我好想要那个。我希望真的有一只猪可以跟我讲话，不觉得很可爱吗？对，很可爱，跟我一样。谢谢艾米的花花。同意金凯瑞是谁？吹风机猪吹风机猪原来有一只猪啊！我跟你们说，我的小猪在花园，我超伤心的，我还没有找到它。夏绿蒂，我有听过这个东西。夏绿蒂是什么？夏绿蒂是什么去了？我忘记了，我真的有听过。哦，哦是这样子。Hello， 哈哈哈。摩登大神金凯。哦，我没有听，嗯。好像听过，可是我也不知道他是做什么的。猫猫狗消失都不伤心的人，他已经过时了。他是第一版吉祥物。Hello 美酒，谢谢你的枫叶。王牌天神也是他哦。猫猫狗是什么？就是那个长得很像芒果的芒芒果。应该看过他的电影，真的有吗？有啊、哦、有诶、欸、我妈咪点头。我妈咪说有，哪一部啊？应该有看过了，可能。我之前坐车的时候很常有看电影，可是我都不记片名的，就跟我听歌一样，我也不记歌名是什么。可能有听过吧，《楚门的世界》我听过，等一下哦，好像有啊，很经典。谢谢咪咪 ，Gina， 蝙蝠侠三的，芒芒狗不是已经被某人遗弃了吗？没有，我就跟你讲说它是第一代，所以第二代是它。哎，不对，其实说起来，猪羊是第三代的。你们还记得我太阳时期的签名吗？我太阳时期的签名其实它的鼻子还不是猪，因为我那时候还没有这么的喜欢猪。可爱吧。
没问题，先生，我有听过哦。Hello， 帅源，猫猫狗可能要去哪个自由火车站？没有，它在花莲，它在花莲。你们还记得我第一代的签名吗？它这里还是这样子的 W， 然后现在变成猪鼻子，可爱，谢谢。刚刚吹风机是在说佩佩猪哦，我知道，我有大概猜到，很坏。哎、欸，那个，我上次是看到谁啊？就是好像网络上有一个影片，就爸妈把那个吹风机改成猪。你是因为看了那个影片，所以说他是吹风机猪吗？因为那时候还没那么喜欢你。好，没关系，没关系。现在不是只爱瑞婷吗？他还爱妈妈啦，相信我。是不是？是不是啊，大健？我跟你们说，我的天啊，因为我们不是一直都揪不到吗？可是我真的是超级无敌想玩。等一下，第一代有，我有看到，超怀念的。虽然我觉得那时候其实有点丑，这个嘛，就泪也跳出来。我觉得那时候的升血真的是一个超级无敌可怕的历史。好，反正就我们不是一直要约狼人杀，然后没有约成嘛。谢谢彩虹花的海星。然后啊，我就很想玩啊，重点是没有人陪我玩。然后反正我们之前有下载中文版的狼人杀，然后我就去那个就跟不认识的人玩，然后超好笑的，我就每天那个，但不是会天亮请睁眼嘛，然后我就说哎，早安，然后什么的，然后就有一个人在那边说我很可爱，然后他就只因为他觉得我很可爱，然后就相信了我的话，结果就赢了。我那时候是狼人，我那天玩了5场吧，我只输了1场。谢谢彩虹花，谢谢米酒的 kiss 啾啾，早安，对啊，我都会说早安。哎，不知道跟你们玩会怎么样哈？你们一定不会相信我的话，对不对？Hello， 云主人，你好。有点厉害，其实没有。然后先把你淘汰，然后他们可爱的，不是这样子的吗？来玩，哎，我好想跟你们玩玩看呢、哦。太可爱的狼人杀，对呀、啊，可可。我有一次是哦，有一局啊，我们玩到我是剩两个平民一个狼，我是平民，我是好人那一方，然后那个剩下的一个狼跟一个好人是那个好人是一个姐姐，然后狼人是一个男生，然后那个姐姐就说你要相信我，那个男生的话都不能相信，然后结果我就说哈为什么，然后我就后来因为决定权在我身上，我如果选了坏人那就是坏人赢，如果选了不对，如果选了坏人的话就是好人赢，如果选了好人的话就是坏人赢了，所以我很紧张你知道吗，然后就后来我就哦幸好我选对，然后就后来因为就是他结束一局之后还是原本的人还是会在同一个房间里面，然后我就超开心，我就跟他讲说耶，我幸好我选对了，我很棒吧，然后就那个人就说哎你超可爱的，好好笑什么的，然后我觉得超好笑的，赢了会惊吓我。哎，可是当狼人真的很难哎，而且我当狼人都会异常的话很少，因为真的不知道讲什么啊，尤其是玩到后面可爱即是正义，我们就有被怀疑的份。没有啦，好笑哦。
然后我用的那个 APP 啊，它很酷诶，它还有一个角色叫什么爱神，然后跟我赢了呼，谢谢孝贤的石头剪刀布，乱带风去哪有啊，然后这个教人说谎对，真的要那个心机重一点，真的吗？不是啦，哎，可是我觉得这是要练的，像我去看了他们什么鱼摆他们的影片，我就觉得就是比之前会玩，对，有比之前会玩。最讨厌被爱神姐射手乱做的，哎，小树你也知道，对啊。然后我那时候第一次玩爱神的局，然后我说有人可以解释一下爱神是什么东东吗？然后后来我就自己去看了那个，它上面会有解释，然后就说什么爱神可以配对，然后啊如果一个人死掉的话，啊另外一个跟着一起，然后我就啊是什么东东，然后搞得我超级混乱，然后但是幸好那局我们赢了啦，然后啊反正就是一个超级无敌难，国一啊一般的，你怎么知道？你怎么知道？你好可怕哦，哦。舞蹈班都是一般的、啊，怎么了？你怎么知道啊，大姐？好好奇哦。Hello， 什么魂？那个怎么念？为什么？啊，你是看了那个对不对？网络上那个影片吗？魔方阵的影片吗？你怎么知道？好可怕哦！看你看到忘记擦擦擦，你被妈咪笑了，西西。西西来吃饭，西西来吃饭来。西西，你被妈咪笑了，太好笑了吧？真的假的？你谢谢阿华的健身卡，大姐，我不能等一下，我现在。我快笑死了，你真的忘记插电了、啊？西西，你常常在我的台做错一些很好笑的事情，都笑出腹肌了，好好笑哦！你真的忘记插插头、啊？那你等了那么久，然后你都没有发现你忘记插插头吗？好好笑哦，来给大家娱乐的。所以你真的忘记插插头吗？太好笑了，太好笑了。就看你、啊，嘻嘻是欢乐的来源，真的很好笑。哎，今天那个小晴啊。他讲了一个很好笑的笑话，也不是笑话，我问你们哦，如果你想象有一个坏人正在追你，你该怎么办？你想象有一个坏人正在追你的话，你该怎么办？不要答应他。不是，哦哟，不是啦。快猜，快猜。大球，还有吗？还有吗？继续猜，继续猜，继续继续。哎，任品君，你的哦，你很厉害。使命跑，看是不是准备的时候决定。看，看坏人是谁？雨林的话，当家人是。反追回去，这个选项还不错。没有，跟他说主动心情的查查，好活可以。没有，其实只要你们只要停止想象就好。今天那个 Mina 超好笑的，就
Mina 在练习，然后小琴就坐在我旁边，他就在问我说，他就在问我们，问说如果坏人来追你，你该怎么办这样。然后结果 Mina 就开始满场跑，你知道吗？就狂跑，一直跑一直跑，就啊不要追我不要追我。然后那个刘小琴在旁边一直笑一直笑，然后就看他你在笑什么，他说 Mina 其实你只要停止想象就好了，然后就。真是，然后害 Mina 那边满场跑，笑死我！幸好我没有起来跟着跑。Mina 很害人，真的，他就是这样，不要追我，不要追我。然后那个小琴就跟他讲，其实你不用，其实你只要停止想象就好。如果坏人来追你，啊，不是啦，你就去掉那个如果。笑死哎、欸、，Mina 心机。Hello 阿爸爸，什么 Hello？ 哎呦喂，那是那个哎、欸，那个照片也是。刚那是什么时候？2055嘛？哎，六了，16，2016了，很可爱吧我？这是黑历史嘛？我觉得那几张还好，我觉得啦还好，比那个生写好一点。但其实我那时候的脸就蛮肉的，这不是黑黑矮矮的。你们是打算去偷翻我的影片是不是？好害羞哦。物理上的这萝莉口都爱悠悠的。黑黑小小是演戏的时候比较黑黑小小。不要说，不可以，我没有办法接受。你要看我小时候的影片，真的假的？你看到什么程度了？好可怕，我不要啦！我要去把我觉得很可怕的影片删一删。会不会吗？我觉得我台言那时候的自我介绍，就是我跟那个，我跟周杰，什么白白胖胖，什么白白胖胖，好笑哦，没有啦。就，我忘记了讲哦，就是那时候的那个自我介绍，你没有看过吗？可惜妈咪没有从三省开始吐槽。Hello， 白熊，有没有看过我小时候的照片吗？真的假的？自己跑出来，所以你一定都在看其他类似的，是不是？好可怕哦！不要九大 ，Oh my god， 好害羞哦。Hello， 博汉，欢迎回来。哎，39分了耶，我们也念宝宝了，因为我的手机是25%，哥哥，他又不让我充电，所以我现在那个电插着，但是我也不知道在干嘛。哎，不行耶，完全不让我充，好，没关系。谢谢西兰的海星，平衡太卡爆了，怎么每次都这样子，都找不到更优的 rating。益智节目哪一个？好像很多个一样，哪一个？那个吗？直接这样讲是对的吗？快乐孩子王，雨林崩图造假。开表吗？求连结，好害羞。高中的照片真的很黑，你超坏哎、欸、，Jack， 你超坏，你超坏。等等，先移这个好了。Oh my god！ 等一等，哎、欸，我超黑，现在是这样。坏死。好好笑，
雨林黑历史最好翻的啊。什么啊，不要乱翻呢、欸、我会害羞诶、欸、你们看到我的无可理爱对不起等等我哦，干嘛他在你后面，嗨，好卡哦，崩惨了，你说我吗上次讲过恐怖故事，真的啊，好可怕真的吗，变真的吗，变卡，真的吗，变卡了，咦，等一下来看，好害羞卡了怎么办，现在吧，卡了吗平衡台不要传染给我谢谢他已经说明明就是雨林传染给我，快没电的关系哦，可能是哦，可能是哦，哈哈哈，还卡吗，没有，好 good， 谢谢西兰的健身卡为什么平衡台最近都很卡，是不是怎么了呢太熟啊，哦太太熟几分几分熟太熟，哪里太熟，我在干嘛都很哈了一凯晚上好，太熟我刚直接看着看太熟啊，我有什么办法，他就长那么像怪我啦，哎我的刘海直接塌掉了怎么办，又躺开了，主动你关不完没好，加油，你插电了吗，西西你插电了吗，为什么我觉得变有点懵懵的，只有我这么觉得吗，很懵，好了好了吧，应该吧，太好的好了，嗯好，有可能是哦，哎不行23%赶快来，哇你不要啦大剑，我觉得那时候有点诶、欸、那个剧里面我有露额头诶、欸、超害羞的，因为没有你知道其实我原本我的设定是要是有刘海的其实，然后结果啊我不是很会流汗吗，然后他们总不可能每天拍然后就无时无刻我旁边都有发妆师然后一直在帮我把汗擦干什么什么，然后到最后那个导演就说那我觉得你还是把刘海补旁边好了超伤心的，我直接没刘海，谢谢 Amy 的你是我的女神，那你慢慢加油吧，他好好笑哦，不要啦不好吧，不好偷放你们自己看，偷放什么意思，放在群组是不是，我要来念榜榜咯各位可以吗，嗯我要来念榜榜咯，谢谢 Jack 的 kiss 啾啾 OK OK 好的，嗯好的，怎么长得不一样，等一下哦我点错了难怪长得不一样，有事吗，好的来念榜榜咯，好的第16名是五、哦帅源，谢谢帅源，虽然他可能不在谢谢帅源，刚才你讲的诗人你们不觉得帅跟诗很容易写错吗，好哦，接下来第15名是 Amy，艾米第14名是 Jack， 谢谢 Jack 第
十三名是阿翔，谢谢阿翔。第十二名是九蛋，谢谢九蛋，谢谢你们。哇，低于二十八，等等，还不可以。老师要哭了，老帅要哭了，我直接看错哎，傻眼。好，我不喊。什么东东？大姐，你说什么？翠玲玲宝宝说，等一下。不要 ，Oh my god， 很肥的时候的脸。好啦，其实我以为你要丢剧照，吓死我了。但还好，哪有啊？我没有写错啊，是帅人没错啊，我没有写错吧？旁边是谁啊？求介绍，才不要给你介绍，哼！那是我妹妹，怎么样？你看看我就好，看我就好。旁边的妹妹现在比她高，是啊，比她壮，是啊，是，惊呆，什么你好悄悄贤，啊有什么东西，觉得很美啊，其实我可以减肥一点，可以不用，谢谢，谢谢，那个表情等一下，那个表情，好好笑。原来笑贤是我旁边的妹妹啊，高还好，为什么高还好？请问，张秋莲，我要被妹妹照顾，没关系，我不介意。没有，现在的萝莉是我 ，OK？ 自己讲呢？哎，我当然自己讲，不是啊，不很会。好了，来继续。第十一名是 Major， 谢谢 Major。我写错了。哦哦。哦哦。把它写一千遍。这样我的韩文会变很好。就两个字 Major。第十名是西兰，谢谢西兰。哎，那为你守候到今天而已。真的啊，嗯，第九名是小飞鸟，谢谢小飞鸟。为什么？我以为为你守候是永远的。没有，到今天而已。那怎么办？大家赶快丢啊！因为没有阳光了，是不是？不是，因为没有那个，因为没有阳光福袋了。沙眼品寒一直卡，真的。哦哦，那怎么办？赶快丢，为你守候。啊！谢谢樱桃猫的花花。阳光到今天，什么东西？西西，你做了什么事？哎，臭西西 ，Oh my god！ 这张是什么时候的？你不能转过来，转过来就看到我了。好害羞啊！西西，哦哟！西西呀！西西来吃饭啦！哦，啊，嗯，可是我旁边的弟弟很可爱。现在比你高。怎么样？怎么样？他现在是小型男。还在那边大家快看，都被我看光光了。对啊，我为什么突然还没有洗完，我就转过来？一定是因为我有感应到，对不对？就跟那个每次我在睡觉，镜头拍我就会突然醒过来一样。哦，十六拍，我还是赶快卸好了。接下来第八名是阿华，谢谢阿华。第七名是志伟，谢谢志伟。第六名是米酒，谢谢米酒。
钱，谢谢卖米钱。第四名是现在还没有煮好东西的西西。西西要哭了，还在那边笑他。西西，你要加菜吗？谢谢你们。要加什么菜？哎，我有很多菜，西西你要吃吗？好不、哦？第三名是 Sparky， 谢谢 Sparky。第二名是天佑哥哥，谢谢天佑哥哥。第一名是孝贤。谢谢孝贤，好嘿，好嘿，谢谢你们，14%，哦哦，我觉得我还是不要冒险让他自己关好了，不然待会又会有聊天室了，对不对？是不是？还是你们想要聊天室？那我可以让他们不是，待会会被姐姐吗？耶、yeah.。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快快去充电，好，声卡真的很给力，是不是？有没有想要？哦，不是，现在特价哦，啊，特价，拍个照，记得截图啊。谢谢你们。然后我来截个图，耶！笑什么？这是什么？西西说他这是他。西西，那是你呀、啊！可爱哦。那是小西西吗？谢谢你们，31%。我要关了哟，拜拜，拜拜，小西西是小西西吗？小西西，拜拜 ，good night，good night， 做啥看头贴？妈妈都会这样子，不是啊？晚安。